这个是我们在上次上课最后的地方讲到的，这个关于你要怎么去决定一个这个反应，那这样的一个化学反应，它会牵涉到这个所谓的能量的一个变化。那这个能量的变化的话，我们有跟大家讲过，那事实上你可以这个分成所谓的这个标准状态的这个所谓的一个heat of 这个 reaction， 那或者是这个所谓非标准状态的一个反应热。那对标准状态反应热来讲，那你除了可以利用我们上次所讲到，你除了可以利用这个生成热，那或者是这个燃烧热这些 data， 那经由这个 Hess law， 就是所谓的这个 Hess 定律，那去找到对反应物端跟这个生成物端，那它有各自的生成热或者是燃烧热，那你把这些 data 把它查出来之后，那你把它扣在一起，理论上你可以针对某一个特定的一个化学反应，那只要这个化学反应啊，它是在这个所谓的一大气压跟298K 下进行的话，那你基本上可以利用这样的一个黑斯定律去找到对这样的一个反应过程，那它的 H 的一个变化有多少。好，那除了这个之外，那事实上我们可以不用那么复杂，那一个就是你既然知道对一个化学反应来讲，那它是由一个生成这个反应物 R， 那变成一个这个产物的一个过程。那假如啊，我可以找到这个反应物跟这个生成物它各自所含有的这个所谓绝对的这个含的这个值，就 enthalpy 的这个值。那这个值啊，它事实上它跟这个所谓的内能一样，它都是代表某个物质，那它会有在一个这个特定的一个状态下，它会有一个这个确的一个值的大小。这就好像说我们去界定一个系统的一个能量，那这个系统在任何一个状态下，它都会有一个绝对的一个能量的值嘛。好，那这边当然刚讲到能量是属于内能的这个概念，那这边 H 的这个部分一样，它所包含的一个这个想法，我们会认为说，假如我既然知道有这样的一个反应，那会让这个物质从 R 端那变成这个 P 端，就是从这个反应物变成这个产物的这样的过程。那我事实上啊，只要去找到这个生成物跟产物它个别的这个自己所具有的这个 enthalpy 的这个值，那我就很简单把这个产物的 enthalpy 那减掉生成物的产物的 enthalpy 减掉这个反应物的 enthalpy， 那我就可以得到这样的一个过程了。那究竟它所具有的这个反应热是有多少？好，那当然这是一个很直接的一个想法。那但是这样的想法，那会衍生出一个问题。那我既然认为说啊，不管对于产物端或是反应物端啊，它都有自己的一个绝对的一个这个 enthalpy 的一个值啊，问题来了，那这个值你要怎么去得到呢？那一个比较直接的一个想法，你可能会认为说，那这个值理论上是不是可以经由你做一些这个量测的一个动作，那去量到这个值的一个大小。那事实上啊，对这个值来讲，那假如大家还有印象的话，这个 H 的这个值啊， enthalpy 的这个值，那事实上它并没有代表这个一个确切的一个物理意义。它当初怎么来的？它是来自于这个 U 加 PV 这两项加起来的嘛。那我们告诉你说，那当初把 U 加 PV 把它定成它等于 H 的原因是在，那我只是要为了把第一定律，这个所谓热力学第一定律的这个表示的式子，那把它做一个更简化的一个动作而已。那虽然没有错，这个 H 它有包含的这个U， 就是代表这个内能的这个讯息在里面。那事实上除了这个之外，它并没有代表太多的一个在实际的物理系统中的一个太多的一个意义。那问题就来了，那你要用什么样的方法去量到，比如说某一个特定的物质，那它在这个一大气压跟298K 下的这个绝对的 H 的一个值，那事实上这是很难去做到的。那因此我们在这个地方啊，纯粹也是为了计算上的一个考量，那我们会去定义出一个所谓这个叫参考的一个状态。
好，我们在这个地方，我们会为了这个计算上的方便，那计算是要计算什么东西？当然指的是计算我们这边所讲到对一个特定的物质啊，那究竟它的一个绝对的这个 enthalpy 的这个值是有多少？那为了这个目的啊，我们会去定义出一些所谓的一个参考的一个状态。那这个参考状态是什么？就好像是大家都知道温度，那比如说你现在的这个环境或这个空间，那它的温度是几度？那这温度的这些的这个物理量，事实上它是一个这个相对的一个值嘛，它并不是一个这个绝对所量到的一个这个大小。那它相对值的意思就是说，你一定会有一个参考的温度。那你的参考温度，比如说我们定义出某个东西在什么状态下它是一个零度 C， 那我只要另外一个东西比这个东西高出多少度，我就把它变成是它是有多少的这个温度的一个想法嘛。那在这个部分的一个概念是类似的，那我们会去定义出这个某一个这个所谓的一个这个参考状态，那把这个参考状态的这个物质啊，那我们认为它的这个绝对的 enthalpy 的一个值应该是零。好，那这是什么样的物质呢？在什么样的状态下会有这样的一个结果？那这个请大家稍微请大家稍微记一下。那在这个部分啊，那我们会认为，那你存在地球上的这些所有的元素啊，那只要它在它的所谓的平衡的一个状态的时候，那我们会认为它的一个这个绝对的这个 H 的一个值会是零。那这个是为什么？这个等一下我们会讲。那好，那我们先看一下，那什么叫做这个物质在它的平衡状态？那譬如说这些元素啊，抱歉，是元素不是物质。譬如说你在周期表上面所看到元素，那锂、钠、钾，譬如说你在 1A 组这边看到锂、钠、钾、卢瑟法，那当然这些属于 1A 的这个金属的这些元素，那当然它存在在这个自然的环境中最稳定的状态，当然就是它是一个元素态嘛，就是锂、钠、钾，像这边所举的例子。那另外一个你要这个稍微注意一下是，譬如说氮，或是氧，或是氢。那有些人可能会问了，为什么我要写这个写成 N2O2H2， 而不是写成这个元素态 NO 跟 H？ 那你要记得啊，我们这边的所谓的参考的一个状态，那我们是定义在这些的元素没有错，但是它必须要在存在它的这个所谓平衡的一个状态。那平衡状态指的就是它是一个最稳定的状态。那当然对氮还有氧还有氢来讲，那最稳定的状态一定是一个双原子的这个成分所组成的这些氮气、氧气跟氢气嘛。因为相对于 N2O2H2 来讲，那 N 跟 O 跟 H 它是一个不稳定的一个状态。那既然是不稳定的话，我们就认为它理论上它的跟能量有关系的这个 H 这个值，它就不应该是零嘛。好，那这样去定义有什么好处？那这个好处直接衍生出来的第一点就是，那我就会知道对这些东西，我刚刚所指的这些元素啊，比如说刚刚这边所举的这些例子，那你第一件事情你可以知道，你一定知道它的这个所谓的这个生成热的这个部分，这个 heat of formation 的这个 data。那对于这些元素在它的这个所谓的平衡状态的时候，它就一定这个生成热一定是零嘛，我们就觉得它应该是没有生成热的。那当然这个也是一个很这个直接的一个想法所衍生出来的一个结果。那是什么样的直接的想法？那既然啊，我讲到说这些元素它是存在在这个大自然界里面，而且它是以它平衡的状态所存在的，那我就认为啊，它一开始就是有在那边的，所以对这个生成热来讲，它就不需要，理论上就不需要再经过一个所谓生成的一个动作嘛，因为它一开始就有的嘛。那一开始就有的话，当然对它生成热，尤其是在这个状态下，标准状态下的这个生成热啊，那我们会觉得它对这些刚刚所列出来的这些元素来讲，它应该是一个零的这样的一个状况。那当然往回看，你就会觉得，那既然它不需要生成就会存在，那就代表它可能本身的这个来当作标准状态的时候，那它所具有 enthalpy 的值理论上应该也是零嘛。好，那这个是第一个，在我们为了方便计算这个 H 的一个值的时候，那我们所去令出来的这个所谓的一个参考的一个状态。那这个参考状态告诉你说，你只要是一个元素态的东西，那只要它存在在自然界里面是一个平衡的一个样子的时候，那我们就觉得它的一个这个绝对的 H 的值是零。那第二个，它的一个生成的一个这个所谓标准的一个生成的应该也是零的这样一个结果。好，那这个关于参考状态的这个定义啊，那还有另外一个，
好，还有另外一个参考状态是在这个所谓温度等于零 K 的时候，那这是热力学里面很重要的一个这个我们定义出来的这个所谓的一个参考的一个这个指标，那这个指标啊是你现实生活中这个永远不可能达到的一个物理的状态，就是所谓的零 K。那零 K 啊，它当然指的是你的这个温度是在一个绝对的一个零的这样的一个状态。那既然是温度是绝对的零啊，那你可以想象对所有的物质来讲，它跟物质不管是你以分子层级的这个角度去看这个物质，还是说是以巨观的角度去看这些物质，那理论上它应该都是变成是一个不会动的一个状态嘛。那不会动就告诉你说这个物质它事实上是没有蕴含任何的一个能量在里面嘛，包括内能 H， 还有我们之后会讲到的这个 G 是代表自由能，那 A 也是代表自由能，这几项跟能量有关系的，那只要在温度等于零 K 的时候，它都会是一个零的一个值。好，那这件事情呢、啊、会延伸出那下面这条式子，那因此对 ideal case 来讲，那你知道 ideal case 它的这个所谓的这样的一个理想气体，那它经过状态变化所产生的 H 的一个改变是这个 delta H 等于这个 Cp delta T 嘛，那因此对 ideal case 在任何的温度下，它的绝对 H 的值你应该就可以变成是这个样子嘛，这个样子你是来自于你知道对 ideal case 来讲。你会得到它有这样的一个式子嘛？啊，对这个式子来讲，你假如把这边的所谓的一个这个是我们认为说我们应该要给它一个这个所谓的一个参考的一个值嘛，就你任何的一个东西，譬如说你在这个定义这个温度的时候，你要给它一个这个参考的温度嘛，那任何一个东西譬如说我比这个东西高出几度，那我才会有这个所谓的我们现在在描述温度说几度C这件事情嘛，那事实上它是一个这个相对值的这样的一个概念啊。没有两套定义，这个跟它原始的 U 加 PV 并不会互相违背啊，这个只是我们在这个之后在计算上，那你要找到一个参考的依据，那觉得这些东西应该是零的一个结果啊，对啊，这就只是它在定义上，那你觉得要去找到一个这个参考状态而已啦，那在这个部分你就不用把它想到它跟 U 跟 PV 有关系嘛。好，所以这个好不好，所以这边所讲的这个参考状态，那大家不用把它想得太复杂，那事实上你在这个课本的这个在课本31页里面，那基本上有一个这个范例，那来说明这边所讲到这个所谓参考状态的一个使用，那它所代表的一个概念是什么。好，那我们刚刚讲到这个部分 0K 那所衍生出来的这些值是0，那你可以得到这个式子，那这个式子请大家也看一下，那这个式子是可以告诉你今后啊你对于任何一个这个气体，只要它是一个 ideal 的，那它在任意的温度下，它理论上它的一个绝对的这个 H 的值，那应该可以变成是 Cp， 那乘上这个温度的一个值。那这原因是在于，那我们从这个 ideal gas 的这个 delta H 它的表示，那所衍生出来最后的这样的一个结果。
好，那下一个我们要讲的这个部分，那它是属于这个我们在这个第一章的最后章节讲到这个所谓 heat effect， 那它的主要的一个诉求啊，这件事情啊是主要是在讲说，假如我现在有一个化学反应，那这个化学反应的发生啊，假如它不是在这个所谓的标准状态，那也就是说它是一个 non-standard state 的一个这个 reaction 的话，好，那不是标准状态可能会有两件事情啊，要么它的压力不是一大气压，要么它的温度不是 298K 嘛。那我们这边呢、啊、我们所关心的只有温度的这件事情，那压力的话我们在这个部分我们先不做讨论。那这原因是在于啊，那通常有对一些化学反应来讲，那它可能会放出一些热啊，或是吸收一些热，那这些所放出跟吸收的热，它同时可能会造成本身系统的一个这被吸收掉这些热的结果，那造成系统温度有一个改变的一个状况。所以这个地方啊，我们所这个关心的这个问题是温度的这个效应来的比这个压力的这个效应来的多一点。所以在我们在这个章节最后所讲到的这个属于这个非标准状态的一个这个反应的过程里面，那我们会考虑譬如说下面所举的这个例子，那你有个 A 加 B， 那变成 C 加 D 的这样的一个反应的过程啊。那假如我对于这个反应过程，那我维持在一大气压力的这个状况下来进行。那假如这个温度，那从这个反应物端它是在 T1 的一个温度，那到这个生成物端是跑到 T2 的温度的话，那究竟这样的过程里面所造成的这一个反应的一个这个 enthalpy 的一个差异有多少？好，这个东西，那你应该怎么去衡量它？那我们在一开始的时候啊，来跟你讲说，那事实上对于这些非标准状态的这些反应的过程或是反应热啊，那你可以用这个所谓作图的这样的一个形式去评估它究竟有多少。那这是什么意思？那我们这边会做这个主要的一个说明。那我假如把这个反应的这个示意图啊，我大概把它画成这个样子。比如说我的这个反应物端这个 reactant， 那它是在这个左边的这个点，那我把这个点它所代表温度叫 T1， 把它写出来。那假如在生成物端啊，它的温度譬如说比较高一点，好，所以我把它画比较高，它叫 T2。好，那究竟这样的一个过程啊，从 T1 的这个温度是反应物端，那到 T2 的这个温度是生成物端，那这个过程所代表的这个 H 的一个差异，或者是 H 的改变，就是所谓的这个反应热的这个部分，它应该是有多少？好，那这边所举的这个例子，这是属于一个非标准状态的一个反应的一个过程，那所带来的这个反应热的一个值的一个大小。那我们知道，它既然是一个非标准状态，那我前面所讲到这个低点跟低点，像我前面这边所讲的都是属于标准状态的一个这程序下，那你的这个 H 这个反应热啊，你要么可以用从生成热的 data 去找到，或者是说你可以从燃烧热，那你经由这个 Hess law 就是所谓 Hess 定律都可以去找到这些 information 嘛，或者说你从这个反应物端跟生成物端的这个绝对的这个 H 的值的大小，你可以把它相减之后也可以得到这样的结果。那我们前面所告诉你的、啊、都是告诉你你可以用很多方法，那你所找到的都是这个所谓的这个标准状态的这个结果。那这个标准状态的这个结果，譬如说像这边所画的这个例子，我假如啊，我事实上对这样的反应的这个过程，那我的已知的部分，就是我比较容易去知道这部分，那事实上是在这个所谓298K 所产生或者所发生的这个反应，啊，这个过程的这个反应热，那是所谓的这个标准反应热嘛。那对这个部分来讲，这个东西是我比较容易可以去知道的嘛。好，那这边这个概念，那就来自于我现在既然对于这样的一个反应 A 加 BB， 那变成 CC 加 DD 的这样的过程，
那我比较容易可以去知道或是去做计算，事实上是在这个反应角它都发生在298 K 下，那我基本上可以从这个前面所讲到这个黑丝定律的这样的一个这个过程，或者说从这边所讲到这个绝对的这个产物端跟反应物端的这个 H 值相减，那可以去做到这个值的大小的一个评估啊。好，那问题就来了，那事实上但是我想知道了的部分是究竟这个值是有多少。那假如啊，我可以把这两个东西那把它这个扯上关系的话，那事实上 我理论上应该可以去做到这样的一个计算嘛。那这是什么样的一个关系，为什么我可以这样子去做。好，那我先来看一下，譬如说我把这一段叫做然后把这几段，那我分别叫 delta H1 跟 delta H2 跟 delta H3。 那我现在的概念就变成是，我现在事实上我想要知道是从这个点，比如这是1号状态，那是2号状态，那这是3号状态，那这是4号状态，我事实上想知道是从1号状态那到4号状态的这个过程，那这个 H 的一个改变。好，那我看起来并没有办法直接去算嘛，那因此我可不可以稍微把它复杂化一点，因为我会知道2号到3号的这个过程，那这个 delta H 它是会回到标准的反应热嘛，所以我可不可以让我既然是想要知道这个1号到4号的这个过程的这个 delta H， 那我可不可以从让它变成是这三段那加起来去看的一个结果，就是说我这一段啊，从1号到4号我理论上可以把它拆成这1号到2号，那2号到3号，那3号再回到4号嘛，我可不可以这样子做。那这个式子啊，它当然是可以成立的哦。那为什么？这大家如果还有这个印象的话，那你要知道，对这个 H 来讲啊，它是一个所谓的一个这个 step function， 就是说这个 H 的一个值的一个改变啊，那它理论上跟这个路径没有关系嘛。这个 H 的值它是一个 step function。那既然是跟路径没有关系，那我所需要在乎或是我所需要考虑的就只有这个所谓的一开始的状态那跟这个最后的状态嘛。那我现在看起来我一开始状态是在1号的这个地方，那最后状态是在4号的这个地方，那我既然没有办法直接算，我可不可以稍微绕一下，那我先让这个1号让它到2号，那到2号之后再到3号，那3号再回到4号，我这样的过程的一个好处是什么。那我们一个一个来看，然后我从这1号到2号啊，那它看起来指的是这个反应物端，那它从 T1 这个温度那回到这298K 的这个过程嘛，譬如说从我们一段一段来看这部分的一个状况。好，所以我理论上啊，从1号到2号这个过程啊，那我应该指的对1号跟2号来讲，它的共同性是在它都是这个反应物端的这个反应物的部分，那它的差别是在这个温度啊是从 T1 那跑到 298K 嘛，所以事实上对1号到2号这个过程，那它当然指的就只是有要么它是一个这 cooling， 那或者说它是一个 heating 的这样的一个动作。那我们假如这个假设你这边所看到这些反应，那这些反应物啊，它都是属于 ideal gas 的话，那基本上对这个1号到2号这个过程，那这个产生的这个 H 的一个改变，就是所谓 delta H1， 那你应该有这样的一个式子，那包括 A 成分跟 B 成分，那还有它的这个温度的变化，那你是从 T1 到 298K 嘛，所以你会得到这样的一个结果。好，所以对 delta H1， 那你从这个地方你看起来你应该可以很简单的去把它计算出来嘛，你只要知道这些讯息，然后还有温度，那把它乘在一起就会得到这些结果。好，那除了这个之外，那你从2号到3号的话，那基本上这个就是指的你是回到这个标准状态的这个反应，
好，那你是回到标准状态反应的话，那我们简单的一个这个做法就是从这个黑斯定律来。那这个黑斯定律，譬如说我从这个生成热的这个 data， 那我在产物端减掉生成物端，就可以得到这个标准状态下的这个反应，那所产生的这个 H 的一个改变。那最后你要让三号再回到这个四号的这个过程的话，那一样它指的是这个 heating 或者说这个 cooling 的这个程序。好，那既然指的是这个加热或是冷却的过程，那当然它所带来的这个 H 的一个改变了、啊，那就很简单的用这个 NCPDT 的这个式子，就可以得到这个 H 改变的一个表示式。好，所以我们在这个部分，那最后告诉你的这个结论是在于，那对于一个特定的一个化学反应来讲，那假如它的这个化学反应的一个产生或是它的一个发生了、啊，那它不是在这个标准的一个状态下，那不是在标准状态下，我们这边所考虑的一个重点是在温度的这件事情，就是假如这样的一个反应的一个发生的过程啊，会让这个生成物端那跟原本的反应物端它的温度假如不一样的话，那究竟这个过程你所蕴含的这个反应热的这个值，那它有多少？你要怎么做这样的一个计算？那基本上你就是从这个画这个图，那分开来看这样的一个结果。那之所以要画这个图的原因是在于啊，那我们对于这个非标准状态的这个 delta H， 事实上我们并没有办法直接去做一个计算的过程嘛。那我们可以直接去知道是在这个标准状态下所发生的这个反应所带来的这个反应热的部分。那我们要把这两个东西，那只要把它关联在一起，那事实上在做计算的时候就可以，对于任何的一个反应，那只要它，你可以找到这个标准状态下的这个反应热的一个值的话，你理论上就可以经由这样的一个图，那去经由这个，因为这个 H 跟这个路径没有关系的这件事情，那你可以找到它的值应该是多少。好，那这个、啊、关于这个第一章的这个内容，那第一章当然它我们所描述的这个重点是所谓的这个热力学的第一定律。那这个第一章的内容的话，我们大概会讲到这边会告一个段落。那最后我们在这边要再讲的一个部分是关于这个第一定律的这个描述啊，那跟大家就稍微再强调一次。那事实上第一定律所告诉你的这个确切的意义是在这个能量的这个东西，那在系统跟环境之间它是可以做到这个交流的一个动作，那你要秉持的原则只是在这能量它基本上会维持一个守恒的这样的一个这个前后的一个关系。那关于这个能量守恒，那所蕴含出来的，譬如说在发生在这个自然界的一些很多现象，那事实上都跟这个第一定律有关系嘛。譬如说这个最近这个非常热的这个所谓太阳能发电了、啊，那你从这个第一定律去看，你就知道，太阳能它是一种能量，那当然它可以经由这个一些装置的作用，它理论上它既然是一种能量形式，那它就可以转变成不管是电能啊，或是热能，那你只要维持着这个能量不灭的这件事情存在的话，那事实上你要把太阳能或者说其他的这些能量，包括风力啊，或是水力或是火力的这些蕴含能量的这些形式，那你把它转变成我们所可以用的这个所谓电能，那它是具有可能性的。好，那这个是关于这个第一定律的主要告诉你的这个结果跟它所里面所蕴含的一个意义。那除了这个之外，那我们在之前讲到第一定律的最后，我们有告诉大家说，事实上在一些状况下你并没有办法去判断这些不同能量那它的这个所谓的本质是什么。好，那关于这些能量的本质啊，那所除了这个本质是什么这件事情所会蕴含出一些后续的问题，那可能值得大家去关心之外，那另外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们可以举一个例子，那譬如说这个老师手上的这杯茶，那假如这个理论上这杯是一个假如是一个热水的话，那你可以知道
对这杯水来讲，那假如把它当作系统，那理论上它会因为它比较热的这样的一个温度的这个状况，那对于这杯热水，它放在环境里面，它应该渐渐的温度会往下掉嘛。那温度往下掉的这个过程，就代表说有能量理论上应该是从这个热水那传递到外界，就是所谓的空气中。那这样能量传递的过程，当然你可以从第一定律的这个描述去看到说，究竟有多少热量啊？那从我的水传到外界，那理论上我的水应该会温度会下降几度C嘛。好，除了这个之外，那这个热水啊，那它的温度你放在这个空气中，那温度从原本的高温那会下降到低温的这样的一个过程，那理论上它是一件会自然发生的一个程序嘛。就是说你只要有一杯，譬如说有一个系统的温度，那只要比外界高，那你可以预期这个系统在一定时间过后，它的温度理论上应该就会下降嘛。因为就代表它一定会有热量那自己发生的从系统的这一端那跑到这个外界温度比较低的这一端的这样的一个过程嘛。好，那这样的一件这个会自己发生的这件事情啊，事实上你就没有办法从这个所谓的这个热力学第一定律那去看到这个结果嘛。那热力学第一定律告诉你的这个现象，就只有你只知道这个热量啊会从这个系统端那跑到环境端，或者是说从环境端跑到系统端。但是啊，究竟今天在某个特定的状况下，这个热量是从系统跑到环境，或者是从环境跑到系统的这样的一个这个现象，就是说像我刚刚所举到这个例子，那热水它的温度会渐渐往下掉的这件事情的自然发生的这个状况，那你基本上没有办法从第一定律去看到这个结果嘛。那这个结果啊，事实上这个是为什么我们要讲这个第二定律的原因啊。第二定律在这个部分所告诉你的第一个，这个所谓的这个目的，那就是像我刚刚所讲到的那件事情。那基本上啊，这个所谓第二定律啊，它的对一些这个系统的状态的一个描述啊，它是可以拿来当作一个去判断这个系统在某些这个状态变化的这个过程啊，它是不是属于一个这个所谓的一个自发的一个程序啊。就像我刚刚所讲到的，那你知道一杯热水它的温度那一定会由高温往低温掉的这个过程嘛，那理论上这个过程应该是会自己发生的。那自己发生的这个程序啊，那我们可以由这个第二定律的这个描述那去看到这样的一个结果。好，所以在讲到第二定律之前，那我们首先先了解到这个讲这个部分的目的啊，那是在于它这个东西啊可以拿来判断系统的一个状态的变化，那它是不是属于一个自发，或者说它是一个不自发的一个程序。那这边所指的这个自发，当然指的它是一个自己会发生的过程。好，那这边所指的自发，那当然它是就字面上意义来讲，它指的是一个自己会发生的一个程序或是过程。那在热力学里面，我们会把它当作这个程序啊，那事实上它是会让你的这个系统那从一个不平衡的一个状态，那跑到一个平衡的一个状态。那从不平衡跑到平衡，那看起来理所当然是应该会一定会发生的这个这样的一个程序嘛。好，所以那下次啊，当你看到我们在描述这个某一个特定的系统，那它进行一个状态变化，那我告诉你说，那这个状态变化它是一个自发的程序，那所以你就要了解到说，那它为什么会自发的原因是在于，它为什么会自己发生的原因是在于，那可能在原本的状态的时候，它不是属于一个平衡的一个状态，那它必须经过一些
这个系统的条件或者系统状态一个调整，那从原本是一个不平衡的一个这个样子，那回到这个平衡这个样子，那这样的一个程序啊，那理论上对系统来讲，它一定会朝这个这样的一个程序去走，所以它是会自己发生的一个状况。好，那第二个部分，那关于这个所谓 second law， 它的这个我们讲完目的之后，那再来我们是会跟大家交代一下它的这个文字上的一个叙述，或者它更明确的一个意义是在什么地方。那它主要有两点，第一点指的是这个热跟功之间的转换的这件事情。那热跟功啊，它我们在这个上个章节有讲到，事实上对热跟功来讲，它都是系统那跟外界这个所谓环境之间，那它的一种能量交换的一个形式嘛。那我们在上一节课有举一个例子，就是说，你有一个系统啊，从外面吸取热量之后，那你理论上可以把这些热量要么储存起来，那或者是说我可以拿来再继续对外做功，那去做一些这个可能我们日常生活会用到的一些这个的这些工作或这些事情。好，那关于这个热跟功之间的这个转换啊，那在第二定律下它有一个描述是在于这个样子，就是说啊，假如你现在有一个去设计一个装置啊，那你希望这个装置可以去吸收这个环境或是外界的这个热，那你希望把这些热啊，这些热能那转成你可以使用的这个功，那可以使用这个功就代表，譬如说你可以把这些热转成是可以拿来这个发电的这个电功啊，或者等等这些对可能这个生活有帮助的这些功的部分。好，那关于这个热转换成功的这个有一个限制上的问题，就是在事实上你没有办法，譬如说你吸收100焦耳的热量，那你没有办法把这个100焦耳那全部转换成功的这样的过程。那这个是第一定律的一个主要的限制，那这个我们等一下会说为什么。那这个地方请大家先看一下就可以了。好，所以关于热转换成功的这个限制，那它有这样的一个描述。那当然你要把功完全转换成热，它是一个可以做的事情嘛，就是你只要这个任何一个装置，你只要对它输入这个多少的功，它理论上它可以把这些功完全转换成热的，那再把它排放出去嘛，这是没有问题的。好，那第二点关于这个文字的描述的话，是这个热的部分啊，它没有办法从低温那传送到高温，那也就是告诉你说热啊，它一定在传递的过程里面，那它是从高温到低温的一个过程。那当然对第二点的描述，它有一个这个它有个但书啊，就这一件事情它可以被做到，那就是除非你的外界有给你一个功，譬如说这大家都会用得到的这冷气机的部分。那冷气机的一个功用啊，就是在于你今天有一间房间它的温度是比外界高的嘛，那温度比外界高的这件事情，假如你没有装冷气机的话，你大概没有办法让这个热从高温的这个地方那经由这个外界这样的一个这个作用把它传递出去。关于这个第二定律的部分啊，当然它所隐含的这个概念，那除了我们这边所讲到的关于文字上的描述有这两点，还有数学上的这个式子，有这个 delta S total 应该大于等于零的这件事情，那这些的这为什么会这样子，跟它所搭配的一些实际生活你会看到的现象，那来说明这些事情，我们在之后课程会陆续为大家做介绍。